你还在用他们制作微课吗？现在的微课比赛没有新意可不好获奖。新课标颁布后，重视情境化和信息技术，有颜的 3D 数字人可谓是信息技术和情境化的强联合，有颜才是现在微课的最强制作工具哦。这学期我用有颜制作的微课获得了省级1等奖。没有机会参加课堂教学比赛的老师可以试试微课比赛哦。这些微课比赛很多都不需要学校推荐就能直接参赛的。还有2个多星期就要放寒假了，需要证书评职称的老师趁着寒假有空来做微课吧，不用出镜哦，不录制，不背稿，不剪辑，用 3D 数字人为自己微课加分的方法分享给大家，一看就会哦。如果你是要做一个微课进行课堂情境导入或者是重点知识讲解，那只需要准备好有颜和一段逐字稿就行了，自动生成微课视频了。第一步，打开有颜，先选择一个符合我们形象的 3D 数字人吧。有颜的 3D 数字人数量超多的，男生、女生、萝莉风、御姐风，你能想到的和想不到的人物形象都有，可以应对各科老师的需求呢。看这个文质彬彬的形象很适合数学老师吧，国风美女呢就很适合讲文言文的课了。英语老师也能选择潮流人物形象。为了让情境更加真实，还可以通过捏脸打造和我们形象一致的数字人呢。脸型、发型、五官都是可以自定义调整的。微课上老师的真实形象一出来，学生肯定哇塞神一片了。第二，选择场景。我是语文老师，我一般是选择中国风的场景。那理科老师呢，可以选择科技风哦。有颜的场景都是 3D 的，主打一个真实的情境感。大舞台、小舞台都是能够调节的，像我们老师讲课的演播室呀，或者是理科老师要在室外做实验，都有场景选材贴心给我们分类了呢，找起来也很方便。10个大类，我粗略算了一下，超过了500个使用场景呢。场景的设置达到了影视级别的质量空间布局了，使用起来真的非常大气。第3步，选择好人物场景之后呢，我们就把逐字稿复制进脚本。如果觉得逐字稿不够好，还能够让有颜 AI 帮我们润色呀、扩写啊，都是没问题的。确定了逐字稿之后呢，就可以直接生成视频了，几十秒的时间，一个 3D 数字人微课视频就生成好了。看，有转场有动作，如果对自动生成的不满意，不管是灯光效果还是转场的动作呀、角度啊，都是可以调节的。这些调节好后呢，还可以根据视频的内容自动配乐呢。这样做微课真的太省心了，几分钟时间，一个超赞的体现信息技术和情境化的导入微课就做好了。青春时光，我们以梦为马，驰骋书海文山，以笑为浆，挣脱挫折泥沼。不论是校内的嬉闹玩乐，还是校外的温暖遇见，皆是青春最珍贵的馈赠。从今天起，我们做青春有心人，以2、3事为题，开始青春纪念册的创编。信息技术可是现在比赛的加分项呢，老师们，这样做微课是不是超简单的？需要做微课的老师赶紧试试吧。